我之前的手机，我每天都会换密码，然后我睡觉，大拇指是这样睡，我没有夸张，他还是知道我跟别人传什么暧昧讯息。怎么会？我的手机有两个指纹密码，我后来才发现，一个是他的。啊，这是有方法破解，怎么破解？我必须用密码。哇塞！你的手机给不给破？你连给他看，他都还要再怀疑。你是一个女人呐，想要男人多很多。因为现在聊天软件它有限时聊天，你说你要跟女生搞暧昧，然后搞完之后，哎，他聊天记录就没了。所以悄悄话就是这个啊，悄悄话这个。你说悄悄话自己会删掉，说上面的悄悄话，这悄悄话就这样吗？对啊。哦，所以男人力一马二字。谢谢谢谢。你今天贡献非常大，对，你是非常好。男人中的叛徒出现啦！这四位明星经过麻辣团队严刑逼供，即将说出男人那些不能说的秘密，各种偷吃的招数将在女人面前无所遁形。难道男人们的苦日子即将到来了吗？欢迎四位贵人。我是没有找到狄仁杰了，但我找到班杰，也可以。今天如果做得好的话，啊，本宫有赏。哦，什么赏？好不好？什么赏？那待会后面再说了。你现在跟我 argue 吗？你现在跟我谈判吗？因为听到钱，甜蜜他可以跟我谈判吗？听到什么赏？什么赏？听到钱我比较敏感啦。反了，一切都反了。好了，但是还是希望大家好好听一听，所有后宫要写下，你知道吗？或者我们的面书写下，你觉得有某些招式，你会感觉到有异样。怪怪的，对，男人做的某些招式你觉得异样，写下。男生自首，男生不用写吗？好，男生先饶过你们好了。哎，他们写好了吗？尺度好大哦，这个好猛哦，哎，这个量变少，可以播吗？什么是量变少？太可怕了吧！好了，只要我们后宫写出来的，待会你们再讲，就代表你们太逊了。这很猛哎！这是基本的门槛在这里哦。如果连他们都写出这些的话，你们在上节目再讲这些的话，你们就是 out， 逊毙了，永远的反对党。那是法量，这个才是。是到底什么量变少？什么量？什么量？你们想到什么是见面次数的量变少？你们这几个龌龊的家伙，你刚刚不是这样跟我讲的？我好期待啊！我们想的就是那个。现在也会转的呀。因为他反对到一个地步之后，开始会转的哈，好事。对，这个是龌龊。删记录，对，删记录就是聊天记录打开全空，怎么可能有鬼？对，嗯，有鬼，绝对有鬼。洗澡带手机很简单，变神经质。刚怕被发现啊，然后就变神经病的话，他半夜会惊醒。变神经质就是很容易更小灯熊。哦，对，这是这意思，就是稍微觉得你也没有说什么，他说那个。我没有上当了，他没有上当，那怎么样？他们男人很容易，你不觉得吗？他校园，他校园，不再生什么气。哎，我就问你一下而已，说，好传神哦。但是待会你们贡献每一个给本宫的，谢谢你们所有的贵人哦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。但是问题是，我知道每个不代表你们嘛，对，都是朋友嘛，听说这样子哈。好了，第一个。我们发觉有共同点的事情是什么你知道吗？原来男人都会把前女友她的名字会另外取一个名字。哦，对，请写下你的通讯本子里面你的前女友叫什么。你前女友，我跟你讲，这是老招了。哎，班姐，非常老的老招。班姐，我们都知道你的前女友是谁哦。你可能要好好写，对，写下。我跟你讲，他们储存的时候，为什么储存这个名字呢？如果下次你也发觉有类似的话，那你就可以讲哦，这个有鬼。
谢谢你们提供哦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我从这边开始。写厂商，厂商又打来了，很厉害。什么事？不要烦我，在忙，我不接。很强哎，这个不要脸，这个人不要脸，真恶心。我跟你讲，我不相信。你现在有厂商打电话给你，跪都要跪着去接。你凭什么不接？我在看电影，我晚上在睡觉，有个人的空间呢。但是你已经没有什么通告了耶。没有，我凭不合理 out。谢谢各位。来，我最讨厌人家拿工作的东西来。你找的是鲁智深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花和尚。有下，这是最适我、最适合我的一套。是是是，这是鲁智深。我跟你讲，答对了就合理啦。合理了，对不对？好，突然有特色了。好，拿工作出来讲就是不要脸。来看看，我写经纪人。这不也是工作？这也是工作。我跟你讲，好，但是问题是，我是你的女朋友现任的嘛？对。那这是前任嘛？对不对？对。你写的是经纪人，对不对？经纪人。他打来说，女朋友可以帮你接吧？可以接啊，可以接啊。但你就知道是女生。看他讲什么，没见招拆招嘛。但他就知道是女生啊，你经纪人是女的吗？男女都有，因为其实经纪人不管就是经纪人讲什么都是对的，因为只要是工作女现在女朋友就应该要理解。我看到经纪人这个电话拿起来，他讲，我找阿虎。哪一个前女友会这样跟我说话？有可能。Who knows? OK， 这个就是这个电话，你是不想让现任女朋友接的吗？那我就会说我这个经纪人是调 day 的。哎呦，哎呦，因为这是人家的事情嘛。好可怕，过过死了。你交过多少女朋友？其实也不多了，大概有六七个。真的吗？我有六七。那这六个都六七个，应该都是身心俱疲吧？不会啊，后来爱的不要不要的。哎呦，好凶好凶！我看到新人这样，会不会觉得很恶心？不会，就不舒服。世风日下哦，难过哦。看看你，哎呦，这个老闹的哦。谁啦？柯南打电话给你。柯南是什么、啊？好，那我现在打，看到柯南，这电话来了，我看到柯南，哎，谁呀？柯南是谁？我同学啊，哎，我同学打给我，等一下，因为他今天有事要跟我讲，讲一些学校的事情。你有同学叫柯南？对，他姓柯名南啊。是真的？真的，真的，真的。真名？真名，真名，真名。但是我头像我是用柯南的那个头像去弄了。哎呦，对啊，因为就比较不会有任何的遐想嘛，对啊，好欲盖弥彰，好厉害。可是因为女生不会想到那么多，没有没有没有，要我一定觉得这个有问题。哎，为什么呢？你不会去帮你的朋友去弄个柯南，柯南可以，我随便打个名字，但我不会去帮他放一个柯南的头像，对，太刻意了，太刻意。而且现在此地无银三百两，刚开始这个头像其实 OK 的，但到后来我后来就发现，因为有一次他就觉得奇怪，这个柯南怎么老打给你？他到底有什么事？有那么对呀、啊，有这么多你吗？是毛利小五郎吗？对，所以他有一次他中午去上厕所的时候，他就把我手机弄不知道怎么弄的，弄开来，他就直接看了，他说这到底谁的电话？就去查那个电话，打回去，哇，我整个吓到我都傻了，你知道吗？就后来就被抓包了。就结果你的女友是柯南。对，他也是柯南，对不对？互相办，我跟你讲都要小心，这个都是他们的例子，他们方法。真的，柯南好笨哦。像月亮一样，月亮姐姐，不是，好抽象哎，这不行。对，因为我的在通讯录，我的每个人的名字都五个字，然后像月亮一样呢，就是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母亲像月亮一样，你就说啊，这我妈、啊。有没有？那我可以跟波们打个招呼吗？可以啊。白痴哦你！这真的有点过分。这过分过分，这样稳死好不好？妈妈很危险，妈妈危险，我要挂。我太危险。如果我妈危险的话，我就会打另外一个叫城镇中心，因为城镇中心就我家，我就说这我家的电话。哦，那你前女友怎么出现在你家？你对呀，像月亮一样，就不是我跟你讲这个哈不合理是什么？不合理。我跟你讲你们。太笨，你知道吗？太欲盖弥彰，对，真的这样子，主要讲，哎，我可以跟伯母打个招呼吗？你怎么办？可以打。那你真的会开扩音跟他打招呼？对啊，我说，哎，那个，那他明明是你前女友，我讲，哎，伯母好。然后他就会讲，你好啊。套好的就对了。意思，你意思说你跟前女友都会先套好？当然不会，不是，通常前女友打电话来，他就一定知道你旁边有谁啊？或者你劈腿对象呢？我劈腿对象我不会打那个，就是会打他名字啊，而且这样讲的好像我劈腿对象一样，没有啊，对啊，我建议你用，让你过让你过，班杰呢？我这个是针对韩国的女人，韩国的，准备了吗？韩国 ，David， 大卫，男生哦，我跟你讲，男生名字最多。
对不对？对对，通讯录上面不想让女朋友看到的电话名字都是男人，而且最好是他认识的男人，认识的他认识的男人，对，要找一个他认识过的，比如说我这个是那真的有 David 这个人，对，他连接到我的专场，我的专场是功夫，嗯，那因为呢，我其实有一次。我的前女友打来，我诚实的接起来。我这个韩国女的，她其实平常很温顺，她那个翻脸到把所有的东西在我们的公寓都丢到走廊去了。哇！那我就很害怕，好有功力哦。那之后我怎么接我前女友的电话呢？怎么接？对吧？所以有一次我带她去打拳，因为我喜欢打拳。对。我打完有一个男生，他一直问我功夫的问题，说：“哎，功夫这个是怎么打？什么什么？”一直问，问到我女朋友觉得很烦，他觉得说：“我们可以走了吗？不要再讲了。”哦，好 ，OK， 我们走了啊。那 David， 拜拜。啊，我就跟 David 说拜拜。结果我前女友去 David， 每一次 David 打来，我说：“哦，那个 David 又要打来问功夫的问题。”我觉得呢，我们还是好好吃饭。对，我之后再找个他讨厌的人。哦，好聪明。觉得说好聪明哦，这个好成立哦。哎，在面前出现一个真的很讨人厌的，他觉得烦了，这样子就写他的名字。哦，那以后我要改叫阿虎了啦。对，那这个成立阿虎合理啊。阿虎我也不想接。我写郭贤哥阿虎。凭什么不接？对，潘孝元。我的跟班杰的有一点类似，很鸡歪，不要接。这个名字你设定就是叫很鸡歪，鸡歪不要接哦，因为我觉得其实像刚刚大飞啊、阿虎这些都很烂，嗯，你看，比如说经验老道，大飞的是什么？阿虎不错，像月亮一样，大飞的是妈妈，妈妈，只要一打了一接，不是妈妈死。是，对，真的，经纪人也一样啊，经纪人也一样。你说，哎，你说，哎，我那个经纪人好得，问题是只要几次以后。他就会怀疑你跟你的经纪人有问题，对，对，真的真的，这些经纪人跟艺人，他们更容易，对，他们的资历都很浅，对对，太浅了。那我这种就是，比如说打来，他显示很鸡歪，不要接。我女朋友真的看到了，不是那个很鸡歪，不要接。哦，他就问我说，要我也会，对，他就问我说，为什么不要接？为什么不要接？我说我跟你讲，那个男的，一天到晚找我去办套店。哎呦，哎呦，我每次都跟他说我不要去，什么叫半套店？这种按摩，就像阿虎会常，哦不是，就类似小保健吗？要不然就是一天到晚跟我讲说什么什么找我去喝酒，有妞，哦，像我现在身份，坏朋友，我现在这种身份，我怎么可以去？对，你少来，就是你在约啊，每次都说有酒有妹约，没有说服力，不要岔题，对，不要讲现实的东西，所以这个不要吵架，不要就哦，对，那这个人不要接，不要理他。我说可是没办法，他又是在做传播圈的，又是某一个那个就是制作人，也不能说跟他得罪，不能得罪他。但是本宫今天找你们来，不是光讲说这些过去而已，而是现在我们新的招式要小心的。你知道有没有办法更好防的事情？像我一个朋友，他就很厉害。我不知道他去哪边生这么多的图库，你知道吗？他那照片什么都有。哦，你说，我跟你说，你说，我说我在士林，那你不信？你说在北投，好，没关系，我现在就好，我在北投没错。他马上就发一张图片，他因为他老婆嘛，马上发一张图片，北投的照片。白天、晚上、中午都有，他就拍到自己的照片，因为这个太厉害了。你只要 Google 北投，然后按图片，对，他就有一堆啊。他很厉害，但是有人吗？没有人，没有人，没有人，但厉害喽！照片先发过去，先声夺人。你发完照片之后，过了几分钟之后，你一定要马上用 FaceTime 或是用什么，反正就看得到你的人，先打电话回去给你老婆。哎呦，我跟你讲，主动的，主动打。因为女生看你照片，她看她最近看你打回来嘛，但你要在她打回来之前，先打就赢了，然后再看再推给旁边的人事物。因为他利用中间时间，可能去到一个地方是安全的地方，找一个安全的地方，对，他会抓那个短短的时间，赶快到一个安全地方去打。看起来有点像，对，就类似的地方，你看我在这边。哎呦，有功有功，非常好。这个非常谢谢你，讲的像自己的故事，谢谢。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出卖你。公然提供偷吃秘籍，现场出现女性叛徒。你的手机给背后，女人给他看，他都还要再怀疑你。你是真女人啊，想要比男人多很多。因为现在聊天软体它有限时聊天，你说你要你就搞暧昧，然后搞完之后，哎。他聊天记录就没了，所以悄悄话就是这个啊。悄悄话这个，说悄悄话自己会删掉。你说 Facebook 上面的悄悄话，这个悄悄话就这样吗？对啊。哦，男人力一忙啊，谢了谢了。你今天贡献非常大，你贡献非常好。
队友跟国军哥类似，他也是会把我们宿舍从他的书桌，然后他的窗户、他的床、枕头、厕所每个地方都拍，都拍很多照片在里面，然后还会跑来我的宿舍，然后跟我的来一张自拍，跟每一个人来一张自拍，好，他就全部存在他的手机里面，然后晚上出去的时候，他女朋友说你在干嘛？我说没有，他说没有，我是出门，不是不是我说，不是我说，不是我说，他就说我，他就是他是他。这个故事有点听不下去了，听到一点是他是他，是我的队友，到底是我还是他？是他是他是他，就你，他就跟他女朋友说，我在宿舍啊，其他已经跑出去玩了，他就说，哦，那你，我看你在宿舍的照片，他就发一张，比方说他跟我照片，你看我跟哈哥在聊天，然后说，我等一下要睡觉了，明天早上6点要跑步。然后这样，通常这个时候他女朋友就不会再来吵他了嘛，对不对？他就可以玩得很安心。然后有时候他女朋友可能想要高管一下，想说我不相信，那你拍你的床给我看，他就会拍一张，他就用他的床的照片又发出去。对，然后甚至是他会这样，比如说躺在床上，然后拍电视，然后还有他的脚这样拍出去。对，我在看电视啊，然后这样发出去。这个会被破解，有 bug 我有被破解过。对，我之前女朋友就说，那你去拍第二根牙刷，然后把它排成爱心的形状，女生会指定。对，有细节的，拍不出来。我当下就破功了。你非常好，酷炫非常好，交给女生这招很有用。你知道这个时候怎么指定？这个时候怎么办？下指令，指令。对，第二个抽屉拿出来拍绿色的袜子。你比一个 rock 的手势拍张照，然后真的拍不出来，受不受用？你自己说受不受用？受用，这招真的很猛，今天真受用哎，谢谢你们。你跟他恼羞又不对，对对对对，我就在说，摆明我在说谎，对对对对，对啊，这样你不是怎么办呢？你本人，队友，这个时候，这个时候我的队友哈，我的队友就会更想跟你去，就会不惜用分手，要让他讲，那他就会怎么样？更小登手机，对对对，会了会了，对，三次就会这样，对，就不惜用分手，一定要分手。这么无聊，我明天早上6点要跑步，你现在跟我玩这个，你是不相信我吗？没关系，如果你已经不相信我了，我们的爱情不存在了，分手。我跟你讲，我现在很确定那个人就是你本人，不是，是我的队友。他就是会跟，是我的队友，坐我隔壁那，被坐隔壁间。那你队友姓什么？他真的是我队友啦，对啦，真的不是我。你的队友不是李毅，就林彦君或那个郭彦君而已啦，对对对，对，我们是四超人，四超人嘛，对对对。我有一个 APP 很厉害，它就是长得像计算机的形状。然后呢？然后你点没有？你点进去之后，你要打一组密码，就是真的是计算机了。你打了一个密码之后，它就突然打开了。变成是可以存照片跟影片的。哎呦，我也有听过，我也有看过一个，很可怕。然后一打开就是全部都是他的。那名字叫什么？名字叫什么？我忘记，计算机。Calculator。可能啊。真的，他就叫计算机。然后你打开就真的是一个计算机在这里。问题是我们内建也有一个计算机啊。对。但是他就是会把那个计算机放在工具列那里，然后你点进去，他就真的是一个计算机。跟他一模一样。一模一样。然后我今天打开来也是一个计算机。所有。问题好，这又出现了一个问题，男人的手机给不给碰？当然不可以碰啊，这对不对？要给碰，要给碰，不碰他马上怀疑你。这个东西在交往前之前就要先讲好，就是先讲好，就是如果你今天要看手机，代表我们的信任已经瓦解。坦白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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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你今天如果要看我手机，你是鲁智深呢？鲁智深，你今天要看我手机的时候，你有什么好信用？真的，你哪来的自信啊？我都会先这样讲，没关系。如果说你今天不能接受这一切，那我们就不要来往，没有关系。好拽哦！不是。如果你真的真心，你有什么不能看的呢？对啊，可是因为你难保哪一天你不会变成不是真心的，你知道吗？哪一天你要作怪的时候，你前面都要先演好，前面是我真的没做错事，所以你不能看。等到哪一天我真的做错，我的心态是这样：等到哪一天我做错事的时候，你也不会想来看我手机。我已经自己留退路，培养好这个默契了。你就是为自己做错事要再铺路啊！留退路了，没错没错，留退路，没错。烂死了！我觉得是，怎么这么老实啊？我觉得你怎么跟你讲，怎么讲完之后，导播在你看起来就是个鞋和尚。鞋和尚，花酒肉和尚。没有，觉得男人还爱玩的时候是不可能给他看的。对对，但是可能有一天他其实觉得说，那就你了吧，无所谓了。这个时候其实他随便你看了。夫妻，如果你结了婚，你可以不可以看？给啊，结了婚之后嘛，能不能给他看？你刚为什么要舔嘴？好邪恶，好挣扎。
花和尚舔，你在想事情的时候会舔啊，嘴唇真恶心。是这样子，如果我问心无愧，当然给你看手机是没什么问题啦。可是如果今天这个女生动不动就要来看你手机，坦白说她是比较不太信任你。对，这是代表你的行为让她不信任哦。所以她来看我手机，这是相对论哦。所以她来看我手机之后，她就会增加她的信任感，增加对我的信任感吗？对，会。哦，我现在不认识不信任你，我看一下哦，信任感满分。对对对，会会。这么无聊啊，你们真的会。聪明后悔会的举手。为什么？全部啊。除了李毅，李毅是站在男生的角度啊，怎么可能？我也会啊。你只要一转身，女生能这样翻看一眼算一眼，真的。对，他就看一眼算一眼。算一眼。所以你到后来，你到后来你就觉得累了，我干脆我就直接摆在这边给你看，然后好了，给他看，他要怀疑你这个这边是不是有一个纸的资料，就是那种复制料夹还是什么，就是你连给他看，他都还要再怀疑你说你是不是有把它备份到电脑？对对对对对对，他就是一直想，他是。他想女生有女人呐，想的有比男人多很多。因为现在聊天软体它有限时聊天，就是你聊完之后，他可能十分钟，他那个记录就没了。悄悄悄悄话，对，是悄悄话。所以你要是按限时聊天的话，比如说我要跟男，比如说你要跟女生搞暧昧，然后搞完之后，哎，他的聊天记录就没了。你刚讲什么？搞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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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什么关系？刚才讲什么？量变少，量变少。搞完。我们今天聊这么震惊的话题，你怎么时不时会丢出一些这种东西？搞完，搞完，搞完。对，所以他其实是现在有内建这个的。现实聊天，所以说这个男人如果有这个下载这个 app 的话，代表他就是要把记录消掉的。赖就有，赖就有，赖有啊，赖有，赖有现实聊天啊，有啊，赖有啊。你看，这个假的啦，假的也不知道啊。Facebook也有啊，郭姐不知道啊，悄悄话，我真不知道。你们是不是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？哦，所以悄悄话就是这个啊，悄悄话这个。你说悄悄话自己会删掉？你说 Facebook 上面的悄悄话，那个悄悄话就这样吗？对啊，所以你忙了。一忙啊，谢谢你，谢了，谢谢。李毅，你今天贡献非常大，李毅是非常好，李毅你真的是太棒了，李毅。所有观众的男人，谢谢，谢谢。可是这不是大家都知道了吗？女生都知道啊，我们都不知道啊，哇，你们都知道吗？厉害了，不知道举手，不知道举手，哇，都不知道啊，不知道，谢了李毅。谢谢李毅，谢谢。哇，难怪现在女生透支很多了。还有什么？奖金我们来发，奖金再说，你再说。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功能？还有什么？还有最近有什么新的？李毅，哎，我先走了，我先走。你跟我觉得你今天根本就是男李毅，他一直是啊，是。还有什么？而且，如果你更厉害哦，就是我觉得女生应该学会什么，你知道吗？我们都应该是学三 C。啊，对，在男人面前都不懂。哎呀，你帮我发这个，真的，我怎么发不出去，老是发错这样子，然后要让他你做，然后到最后，后来你要不要让他知道，其实你会组装电脑。私底下已经，对，私底下他已经害入拉萨的网站，这么已经会动组装电脑，我会组装电脑，我对，还可以去光华绕一趟，你好厉害，其他已经害法，骇客已经害入五角大墙，没办法吧？我不会组装，但是我 Facebook 蛮厉害的。哎呦，不是吧？客气了。原来男人这样藏秘密，安杰公开偷吃秘招。我之前的手机，我每天都会换密码，然后我睡觉，大拇指是这样睡。我没有夸张，他还是知道我跟别人传什么暧昧讯息。怎么会？我的手机有两个指纹密码，我后来才发现，一个是他的。啊？这个有办法破解？怎么破解？你必须用密码。哇朋友之前就是他有那种下载那种约就是约妹的软体，对，他就不知道要把那个软体藏在哪里，他就把它滑过下一页之后，下一页不是空白吗？对，他再往后再滑一页，可以这样，可以跳两页，然后就放在跳两页，对，放在后面，然后你突然滑一滑，滑到这页说已经没有了，没有了，你就不会再滑了，可是你这样子，他那个比如说 iPhone 好了，它底下会有那个圆圈呐。没有，你不会注意，你就这样滑，不会，你不会看到，你不会通常会看到，一觉得没了就觉得没了。对，那我跟你讲，现在还有另外一个 APP， 你可以把这些约炮查的软体全部藏在一个东西里面，就跟他刚刚那个计算机类似。对，你按进去以后一样按密码，它才会显示出来。
对，叫什么？叫有密码？我忘叫生活应用是不是？我忘记了，就是我都没有生活应用叫设定。其实你想得到的，现在科技都可以出来做这些东西。因为我朋友他就是手机页面干干净净的，可是他就有一个就是那一个 A P P 非常重要，而且现在的那个应用程式都密密麻麻的，哪知道哪一个啊？而且都用英文的，我都不知道这些发明者你在想什么。哦，他就是平常就想一些怪怪的事情，他是科技始终来自于人性啦。对啊，想的可多了，很厉害的。没有吗，班杰？我现在在想幼稚哦。我因为我想的是在讲这个用另外一种方式去掩饰，其实还有一个方式是，如果你会第二个语言。哦，因为他其实，比如说我会英文，会中文，会西班牙文，客家话。其实我交的女友，她有一个不会了吧？西班牙话，所以只要你的对象也是这个语言，其实他很难抓。现在有翻译，翻译巨弱，真的，真的真的，整句现在翻译年糕翻译直接怎么翻的这样，就算翻的哩哩啦啦，我都知道你在干嘛。我明白，但是一般是照你刚刚说的，他只能看一眼。对，那一眼其实就是看不懂。可以 print 下来啊。没有他你，那我的手机你怎么 print 下来？那我教你拍照啊，他那速度啊，我教你，你用试行啊。你用讲西班牙文，对也行。可语音也可以传到另外一个啊，然后你可以再用那个语音，然后跟另外一个手机翻译。你要有办法拿到，你是不是忘记是男人之友了？我不是。对，不要这样子。帮我们这边，各位，今天都是我的贵人，是来帮我们的。对，今天是在帮大众的。帮大众，帮对不对？那你们没有关系，你在创你们新的没有关系，但至少不是新的难创啊。我怕旧的讲掉之后，新的就没了。今天是真的难，这帮忙帮本宫，不然我就找。狄仁杰了，对不对？真的。我分享一个那个女生可以偷看男生手机的方法。哎呦，因为我之前的手机，我每天都会换密码，然后我睡觉是藏在后面。每天换啊？因为到底忘了怎么办？那个快分手叠对叠，然后我睡觉，大拇指是这样睡。我没有夸张，我两只手像小叮当，我这样藏在后面。看得到，抱歉，你比孙生好笑很多。抱歉，好笑，早就该肯定我了，对不对？我还没讲完哦，他还是知道我跟别人传什么暧昧讯息。怎么会？我的手机有两个指纹密码，我后来才发现，一个是他的。啊！哎呦，这早就是啦。我老公的手机本来就是我的指纹啦，根本想不到啊！我这样藏老半天。根本没有用啊！他还在笑你，在你睡觉的时候还笑你，他白傻。而且我那时候甚至还换食指，傻的，没有用。就算你睡觉有没有，你贴胶布有没有，都是傻的。就算你今天要用的话，你都要用你的小拇指，脚小拇指。这个有方法破解，怎么破解？就是你睡前，你先用指纹错的三次。他就不会让你用指纹24小时，你必须用密码。哇塞！厉害，好厉害！可是现在好像网络上就已经有讲说，就算不用那个什么指纹，也不要用密码，好像可以已经可以直接解开了。怎么解？网络上有教学，就是反正好像你要按什么，我也忘了，反正按什么，然后你要滑到什么计算拍照什么，然后再退回来就已经解开了啊！完全不用密码跟指纹，有这个没有？有，之前是那个按那个 Siri， 然后刚刚问他告诉我现在几点啊？对，几点之后再点进去就会到那个日历里面，然后再跳出来，反正这个手续完成之后，他就会直接到主画面。哦，叫 Siri 出来。之前这样是真的 OK 的哦。但是后来因为男人们抗议，所以 Siri 后来就改掉了，没有了，真的假的？没有了。所以你先问 Siri 时间，他说我不知道，我听不懂，我会被告。你再问一次，但是还有一个，如果我们去看那个行车记录器，哎呦，哇哦，哇塞，如何？你们觉得如何？虎哥没有行车，你一天如果用行车记录器的话，现在大家都有嘛？都有，几乎都有了。你一定要把那个声音关掉，对，只录取影像，声音要关掉，截取影像的部分声音要关掉，对。所以他就只录得到前面，然后就重到就不用，没有声音，所以你就要回去把它打开，就是至少看一次，帮老公检查一次，说为什么没有声音。就说哎呀，如果你跟人家争吵的时候没有声音哦，怎么办？因为争吵的话，你必须下车去跟人家干架、吵架嘛，所以那。关起来就是有没有录声音，车内有没有录声音都不重要。没有，外面听得到啊。
外面听不太到，隔音听不太到，听不太到，听得到，听得到，听得到。关声音是不合理的原因在什么地方，你知道吗？万一出现事情的时候，那个警察就会说为什么没有声音？嗯，对，因为像警察办案，我曾遇到过，就举来讲小小车祸有没有？哎，对。那警察就不知道怎么办哦，不好意思，不是说警察不好哈，而是他们现在也很。重视行车记录器，那他就讲说你怎么没有装行车记录器啊，那我怎么知道你真相是什么样子，嗯，这两个人在那里吵吵吵吵了半天没有用，他会讲说没有关系，我们调出来看，对啊，所以要有声音哦，所以你们没有任何道理哦，嗯，但如果你删掉的话也太怪了，删掉更怪，不能删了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更怪？所以看行车记录器。没有，所以大家分辨了，到底是肇事纠纷比较严重，还是情侣吵架比较严重了？像我本身是不装行车记录器的，我宁可肇事有纠纷。没有，他是情侣有嫌隙，他是买了两台车了 ，A B 车是不是 ？A B 车，没有，真的没有。那你有几台手机？一只手机，一只。他这个人真的是比较那个啦，就是你只要来查，那你就分手，我是豁达的啦，查就分手啊，我刚刚就讲过啦。哎呦，哇塞，不是这个豁达没有关系，这是骄傲，骄傲，骄傲，自信跟骄傲。对啊。對啊、我自信，我知道。花和尚没有在怕的啦，没有在怕的、啊。鲁智深，你们都没有头发，不然要怎样？鲁智深，无法无天的怎么样？这我看还有什么什么比较厉害的？定位照片都是假的，什么才是真的？好可怕、喔！定位照片，突然打扫房间，对啊，就是我的也是我的朋友，他自己租屋嘛。你的朋友嘛？对啊，他自己租房子。那平常就比较懒惰一点。他高吗？他还好。差不多190几，幸好，好打什么位置？打几号位置？好高哦。对，然后反正他的房间就是比较平常，就比较不修边幅一点。可是呢，常常他就会偶尔他女朋友来，哦，怎么这么棒？自己换床单哦，然后还换那个枕头的枕头套什么的，把它打扫得很干净，那就是有问题。哦。因为他曾经就是在这上面吃亏过，他曾经有就是之前带女生回家，然后有一些。毛发还留在那个床单上，没有整理掉，被他女朋友去拿那个荧光的灯，干嘛？就是李昌钰博士用的，他女朋友是李昌钰啊，真的啦，那很好找，那不是那种验尸的灯，那很好找，去外面随便买就有。所以我们买一个这样照就照得出来，照得出来。或是你要趁你要是社区有警卫的话，你跟我朋友是跟警卫调监视器。然后她就可以看到她男朋友就真的就是带女生上去，然后她要出国之前，她会请阿姨来家里把家里打扫得一尘不染，这样她一回去之后，要是不属于她的毛发，她就可以很快就可以知道了。哇哦！你说是男生哦，还是女生？我朋友是女生。女生把她全部弄干净。对，就是请阿姨来打扫的，就是一尘不染，这样她回去要是不属于，就是你要是发现比较长头发啊或者怎么样，那就一定不是她的。好累哦。那为什么要带回到女生家呢？男生家女有些男生会想说把他图方便嘛，有时候喝醉还怎么样带回家，不然就是换一个方式，就是跑去motel 比较多的地方，对啊，对，但是有些人可能像我有认识一个男生，他这个真的是又是谁？演艺圈，演艺圈的，演艺圈的，也很高，190几公分，没有演艺圈的。然后他说有一次他老婆出门，然后就留了一支录音笔，老婆藏在那个衣柜。哎呦的深处，但他那个可以录多久啊？录音笔可以录很久，六个小时吧，可以录六到八小时，六到八小时吧。对啊，有这么久吗？都有啊。然后我还有队友是他老婆回娘家，然后他就装了针孔，结果就拍到其中他这个队友中间带了两个女生回来过。哇，所以很重要，你男生家里一定要有一个那个那个反偷拍 BB 那种东西，对对对对，其实做坏事根本都不要在家里啊，对啊，对，不要在家里，所以男生家的门要装那个经过会那个有警铃，安检哦。女孩们注意，电话里太安静反而有问题。环境音太安静，就是欲盖弥彰，反而还觉得他就觉得你更怪。现在直播有一台机器，你知道吗？它可以插进去之后，它就可以放很多音效。哦，罐头的。可以按很多，所以根本就你也不知道它在哪里。因为我们那个时候是没有，所以就必须靠朋友去。比如说手机，大家一定都全部都摆在桌上，然后存在一支看看，哪一支亮，谁打来，赶快那个音乐声就要去切掉，然后人就要带到厕所去，因为比较安静嘛。可是女朋友就会说。主管嘛，这么安静。我跟你讲，还有一个
课，他们就讲说，就是突然男生换了一个生活圈，那就是本来我可能都是在微秀、新义区在混。突然混了另外一圈子在活，那那个阿虎很会，懂你懂你懂，这个你懂，是这个样子。如果我今天就是这个女生没有要曝光的话，没有让大众知道，或者是我有所顾虑的话，看电影，因为通常一般人看电影都会带去信义威秀，如果台北人，信义威秀或是微风，对，好逛嘛，密度人密度比较高的地方，逛完还可以看电影，很棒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今天这个女生你是把她带到就是譬如说比较偏远，譬如美丽华、大直、美丽华、三重，就是偏远一带，南坎，没有 motel 对不对？南崁台茂有没有？台中老虎城，桃园啊，台茂在桃园哎，你干脆带到台中老虎城嘛，远离台北啦，台中老虎城好了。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累不累？如果是这样，如果你是刚刚那个被带去台茂的那个女生，台茂，那这个男的肯定是有鬼，他笑得不要不要的，你看，他应该想去台茂啦，没有去过台茂，去台茂哦。所以说，如果被常常带去这种地方看电影，代表说这男人是有鬼啦，哦，不想让你曝光，换另外一个圈子，他就有问题了，对不对？反常，你意思是说那个圈子可能是我带这个常去的，对，然后我带来这个地方，他不会来这里，就遇不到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对，因为两个那个圈子不会强碰，不一样了。那边的那个圈子里面一定都是，或者他的朋友都在那一圈，朋友圈一定在这个地方，一定要避开，很聪明哎，要分开。尤其是有现在有一家大直旁边有一家那个新的电影院，哦对对对，它是很高级的那种，然后都是小厅的，然后都是。像沙发的那种，就通常我的朋友也都是带女生去那个地方，因为那边人少，你知道？哦，你好懂哦，哪里？因为哪一家？哪一家？哪里啊？大大，反正你就回去查大直，大直那边，大直美丽华附近，对，旁边有一间，对，有一家新的，不要交换，那是什么？对，可是电影院，那个电影院，那个电影院就是说他去的人很少，知道？然后他的一厅可能一个厅可能也顶多就可以坐个30个人而已，然后沙发，所以说就是你很不容易被遇到，但是它票价比较贵，所以大部分也就是你就直接去了，这样安全的，安全啊！你人老，你不需要这样啊。这跟那个什么有什么关系呢？对，哦，然后我再最后看看哦，你们手上都有牌子，好，这个感觉还好，环境音太安静，嗯，环境音。就是欲盖弥彰，反而还觉得他就觉得你更怪，就是比如说，我知道前一阵子有很厉害，就是那个你的有个城市是可以自己放环境音，对对对，其实手机上面捷运啊什么都有，对，有有有，捷运也有，都有都有，什么环境音都有。现在直播有一台机器，你知道吗？它可以插进去之后，它就可以放很多音效，对，你讲电话讲到一半，他说哈哈，然后他就可以按它罐头音效，对，哦，罐头的可以按很多，所以根本就你也不知道他在哪，对。对啊，所以这个但那个，因为我们那个时候是没有的，所以就必须靠朋友去。比如说，好几个男生约了几个妹新妹要去 KTV 唱歌，然后女朋友打来，我想，因为手机大家一定都全部都摆在桌上，然后全部一次摊开来，哪一支亮谁打来，赶快那个音乐声就要去切掉，然后人就要带到厕所去，因为比较安静嘛。可是女朋友就会说：“你在哪里？殡仪馆吗？怎么这么安静？”怎么做都不是，你知道吗？所以后来太安静，好累，真的是好累，好累哦，真的好累。偷吃呢？对啊，国贤哥怎么这样呢？那最后没有没有，最后了，最后你们自己好朋友这样子，因为我们还是要多了解。因为今天谢谢所有的贵人哦，因为我觉得真的对我们帮助非常多。但最后我们还是想说，是不是有哪些遗漏掉了？对不对？感觉 somewhere， 你知道谁有带皮夹？遗漏掉吗？皮夹？现在还有人带皮夹？哦，刚好没带。真的没有，真的没有。起来，起来，我真的没有，真的没有，真的没有。真的沒有真的沒有真的沒有皮包刚对不对？你有没有带？没有啊，没带。有200块，很少人带皮夹。好险哦！哎，我真的不是不带皮夹的人呢。现在真的，现在真的不带。没有皮夹，怎么了？皮夹怎么了？都没有。这是大绝招吗？什么？现在皮夹怎么样？皮夹，皮夹怎么了？皮夹怎么样？天后，天后，我想知道。是不是看里面有小套套？不知道，不知道皮夹里面有什么东西。我可以需要发票，对不对？注意的皮夹里面发票，不会了，发票，发票可以看得出来每个人的心境，一整天的心境。哦，现在悠悠卡里面可以存发票了。他讲这个，我就曾经经历过一次，就是有一次发票去最近专门在救老残穷，对不对？一个都捐出去，对不对？不拿了，真的直接捐。哎，可是现在都不用啦，现在已经不用发票了，他们存在你的悠悠卡里面，他直接存在你的悠悠卡里面。那怎么办呢？就没办法，没办法，你就认了嘛，对不对？他说你要不要发票？你说不用 ，B， 哦，那个就拿回来。对，需不需要发票啊？但是有些人刷卡的单据，刷卡单也可以。
会被看出来。例如你，哎，你怎么忽然多了一笔8000、10000的？对啦，就是女人再勤劳一点点哈，就去申请所有的那个电话明细。对对对对，对对对对，这也是去申请就好了，就申请这个号码、老公的号码、男朋友的号码，把全部列印出来，那就比对时间。哦，还好我们现在都用 LINE 打电话，打 LINE 就没有明细了，而且网络电话就 OK， 又少了一招，又省钱。抓不到，现在已经科技真的抓不到了。应该是说现在男生不作怪啦，所以不用再抓了。但是我们今天这一集就要帮助抓得到啊。我觉得就要看那个男生说谎的样子。那可能找蔡圭啦，蔡圭这样，蔡圭抓抓好不好？其实女生一定都知道，因为我一直相信一件事，就是女生的第六感是最准，没错，全世界最准的就是女生第六感。所以你做什么坏事，其实女生都已经感受得到，就看女生要不要去帮你把它摊开而已。所以男生自己要知道那个哦，我大概可能快到了，分寸分寸，对，快到了。我再讲一个给你，快到了，你愿意哦？你看他还要这边，我再讲一个给你参考。好好，我之前有交过一个女朋友，她每次在离开我的车的时候，她会。哦，真的蛮厉害的。我再讲一个，快掏钱哦！你看他还要这边。我再讲一个给你参考。好好，我之前有交过一个女朋友，她每次在离开我的车的时候，她会抄我的里程数。哦，真的蛮厉害的。她在车上看到她，我给你看看，我自己写下的好不好？好啊。我这点我忍下来没讲。我写什么？哇！多注意里程数，哇，神预言哎，好厉害哦，哇塞，真的，哈哥懂哦，就是平常你下车的时候就瞄两眼这样子，对，然后你问他说你今天去了哪里啊？我今天去练球，然后回家，然后呢中间有吃东西啊？没有啊，就这样，好，就开始记。那为什么今天大概多跑了大概10几公里？哇塞，好强，对，去哪里？就轮胎卡住空转啊，骗谁啊？你这理由会过，随便你。就是野和尚，什么鬼话都敢讲。真的，你就是玩一个不要脸的嘛，把拍掉一就拿，有没有？打死不认，对不对？好了，最后所有帮我写下，今天贡献最多是谁？真的，我真的有奖的，真的贡献最多到底是谁？该不会就是李毅吧？帮助我们，就我们今天在帮助大家，然后家庭和谐，对不对？这是很重要啊！没有，就是小悄悄话非常重要，我们会投你啊！谢谢你。好了，小奥，请翻牌。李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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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班杰，哈校园，李毅。计算机，计算机是谁？计算机，麦克风，麦克风，麦克风，他不认识吗？你看，是我刚刚觉得那 app 的计算机真的太厉害。你是说曾志熙是不是？我忘记谁讲。有计算机有比台茂强吗？台茂很强吧？台茂蛮很强，很强。哈校园，哈校园，李毅，哎呦，李毅跟哈校园，哇，李毅多的耶。到底干我和曾志熙什么事啊？哎，李毅，你今天真的很重要。明明今天都是来宾的。好像我看李毅到底多少？李毅，李毅到底几票？写好，写好，写好，写好。李毅到底有多？翻开，快点。班杰、李毅，最多那个应该就是哈校园吧？哈校园哦。哦。哈校园跟李毅一样，都是哦。Oh my goodness！ 就两个拥抱一下嘛。哇哇哇哇！对啊，两个抱一下。对哈校园，因为本宫也不能送你珠宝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你知道对于那个本宫来讲，送珠宝是最重要的。你知道，你也是很好的密探这样子。对于李毅今天真的有功哦，真的，本宫重赏哇！这个好几万两哎！对啊，不得了！还好那个我不能用哦，好姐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而且说实话，就是男生不是图一个就是新鲜感，那女人就要一个安全感。但是面对现在的社会里面，所以女生们千万不要心慈手软哦，你知道，对男人花言巧语还是好好掌握，掌握你的幸福。谢谢各位，有事上奏，无事退朝。